大家好，我今天要来做意大利面海鲜。那我冰箱里面就剩下这个菜，那我想说先把菜做处理，等一下再来煮面。好，那因为我懒得在这边开关，所以就直接录下去咯。所以这个片可能会比较长一点。那大家就耐心看看咯。好，那现在我会先把我的这个豆子，它的那个丝要先做处理，不然等一下吃起来会有那个馅，所以会口感上会有差。那我先把它做处理之后再洗净，然后等一下再来切。所以需要稍微一点点时间。不知道大家假日有空的时候会自己下厨吗？最喜欢哪一道菜，或是最拿手的是哪一道？那意大利面呢，我是第一次煮，我是想说用黄面，家里现成的面去做。那上次我老公有买那个意大利面的酱，所以我就会用那个来续做。只是说我跟他做法上会比较不同的是，他习惯做菜的时候会用大火去炒，那我的话是比较怕会烧焦，我在火控上比较不会控制，所以我可能等一下水量呢，在炒的时候会就是多一点水，那火或许不会从头到尾都这么大，对，可能还是会调整一下。那像是我老公煮那个很干，是因为他都是用大火去煮，所以后面汁收太干的，蛮可惜的。不过如果说大火炒，就会有那个锅气。通常我们有时候去吃热炒啊，就是喜欢吃那个锅气。锅气重的话就会比较香。那也是要看师傅在火候上的控制能不能做得好。对，那如果做得好，当然很好吃；如果做不好，可能就会烧焦或是太干这样子。对，就是看个人的厨艺咯。不过有时候下厨也是一种心意啦，就是不管做的好不好吃，就是下厨的人一个爱心，然后想要做给对方吃，然后想要看到对方吃的时候很满足的表情，对。不过现在大家都很忙啦，大部分都叫外送或者是去自己外面买比较快，因为都很方便啊。只是如果说假日有一点时间，可以来做一点东西自己吃，也是不错，生活上的小乐趣啦。不管做的好不好吃，就很有趣这样。不过就是自己煮，可能就是锅碗啊那一些要自己洗呀、比较麻烦，还有前置作业，对，不然其实蛮有趣的。以往我们的影片通常都是把前置作业先做好才开录，不过我们后来想想，我们还有类似这种直播的类型，想说给观众朋友体验一下，对，所以过程中就像是
直播一样，我们会跟大家聊聊天，讲一些想法。那大家有什么想法也都可以底下留言，算是一个比较新的形态。对，可以有机会在影片中跟大家聊聊天，对，让大家知道一下我们的想法呀，还有一些可以互相交流的地方。如果说影片录制完省了前置作业的时间的话，影片会比较短，可是相对来说好像少了一点温度。那如果透过直播的话，比较实劲，然后因为过程备料嘛，比较有时间可以聊聊天。对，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这一种形态？可能就要很有耐心吧，就是也要有时间才可以看这种影片。不过最近大家应该都很流行 podcast。podcast 的话就是影像的部分，类似 radio， 跟大家聊天，谈一些想法、思维，或者一些大家有兴趣的话题。那不过像这种直播料理的，好像就比较少。就是大家通常料理呢，都是影片不会那么长，那做的过程中也不会一直跟大家聊天啊、说话，所以我们这种人应该算是比较特殊的影片吧。那我也不晓得观众接受度怎么样呢？对，都可以留言跟我们知道一下哦。那如果想要看比较短的做菜影片，没有这种前置作业的朋友，也可以到小厨娘不专业教室那个播放清单里面，就有蛮多这种，有些是没有人声，只有音乐跟做法。那有些是有人声，然后的影片有比较短一点，大家可以依自己的需求去选择想看的影片咯。毕竟每个人喜欢的其实都会不一样，对。那有的人可能喜欢看重点，然后不喜欢太冗长，然后像这种就是可能跟大家聊聊天的，他或许不会有兴趣，对。那你就可以去那边找一下影片比较短的料理的影片，其实都有。我们的频道蛮多元的，各式各样的影片啊，生活记录 Vlog 都是有的，出游的啊，还是说夫妻日常啊，还有一些思维观念的，像那个潘朵拉的盒子里面就是一些比较思维方面的影片，这样对。那就看大家喜欢怎么样类型的影片咯，再自己去我们的播放清单那边去看看，翻翻逛逛咯。那如果你有时间，然后刚好又喜欢料理，也喜欢听人家跟你聊天、做饭这种备料，那你就可以看一下这个影片，对。因为我发现有一些族群的朋友非常喜欢看备料，就是把东西切一切啊，整理，然后把料准备好那个过程，切啊，或者是洗啊，有些人就很喜欢看这类型的影片，对。每个人喜欢本来就不一样，没有对错，就喜好度不同咯。对。那我们就是走一些比较亲民的路线咯，就小资啊，一般上班族、一般学生也都可以看，因为我们的料理就是都很简单也方便。像大部分的话是气炸锅跟电锅，那偶尔会有这种简易的煮饭的。
有习惯是一边做一边切，然后一边洗一下东西，这样比较喜欢桌面上干干净净，然后东西要做的就拿出来，清清楚楚这样。对，等一下也比较知道自己要做什么事。对。好，那我现在备料就完成喽。OK， 我使用的洋葱跟豆子，然后还有蒜头。OK， 好，那我现在要来煮面。好，现在我们把双人的面量丢下去煮喽。那我是用黄面，那它的锅子大小刚好可以符合我的面条大小。好，那就给它煮吧。那我们现在先来炒料 ，OK。好，我们现在油下去了，然后开火，OK， 开小大火，然后先下一些辛香料下去炒一下，葱啊、蒜啊先下去。那因为四季豆它其实也不好熟，所以等蒜跟洋葱炒的差不多之后，我们再下去。好，香味有一点出来了，我们先下去哦，把所有的菜下去。那因为我用的沙拉油今天用比较多，主要是希望避免它烧焦，所以我用的会比较多一点。因为等一下还要炒虾，那一方面还要顾一下面，然后要随时翻搅它一下。因为等它水滚了，其实就可以先关火。现在还没滚，我们再让它再煮一下，然后最后要把它跟料一起炒 ，OK。好，我通常呢这时候已经稍微炒了一下菜嘛，然后虾子也先进来好了，让它们跟虾子的味道可以先在第一次的时候做融合。那大家煮饭可能顺序都不太一样，你们就照你们习惯的就可以。因为有时候炒菜也是一种经验。任何事都是一种经验，对。那如果你懒得再继续在那边炒的话，其实你也可以，像我加一点水，好，
水滚了，我们先把面的那个火先关掉了。好，那个面已经煮熟了，我们现在就是把料炒熟，就可以加面下去。好，我们加了水，然后让它再炒一下。虾子通常就只要变成红色就有熟，所以现在还是要再炒一下哦。刚刚被那个面的那个水滚了没注意到，水那样滴出来吓一跳。大家如果要同时开2火，就真的要小心一下，还是要加减注意一下，不然蛮危险的哦。好，我们现在先盖锅，让它菜跟那个我们的虾子在里面焖煮一下。然后这时候我们先去拿一下番茄酱。好，因为番茄酱呢剩半罐，所以呢，我打算今天就把它用完，这样比较入味。因为家里也没什么菜了，想说就把它冰箱清一清，算是清冰箱料理。虾头比较怕没有熟，我想说再给它多一点水好了，让它水去沸腾，应该就很快就熟了。好，开一下大火。那每一只虾呢，都可以在我们的汤里面煮沸，把它们都平均一下，分开一下。好，然后我现在下一些番茄酱，因为只剩下一半嘛，所以我就先下1/2。让那个料里面有番茄酱汁，对，因为我刚刚到现在是都没有加调味料嘛，所以这时候加。我就觉得我们的频道也很适合，就是年轻人，像大学生啊，或者是高中生、国中生，甚至小朋友也都很适合。上班族也很适合，因为我们的料理都是那种比较简单的，简单易做，好学，对，所以大家真的可以常常来我们频道看看哦。那叔叔阿姨也可以来，你可以看一下我们煮的有多好笑。我喜欢湿润的意大利面。那因为等一下面会进来，所以我不断的加水。那
那因为我没有很喜欢吃虾头，所以我会把虾头稍微截一下，让它沸腾的时候，头那边脖子比较会熟，吃起来比较有安全感。呵呵，那大家可以看各自的喜好咯。好，我现在要来把面加进去，我找一下那个夹子。好，现在要把它转小火就好了，因为其实应该都煮熟了。好，夹一些面过来炒。OK， 面都熟了。看这种实境好玩，就是可以看到煮的人手忙脚乱的感觉，这也是一种乐趣。如果说是那种短片剪好的那一种，就没有看到它整个过程煮的过程，对。不过你也要有时间啦，才可以看这种比较有趣的。毕竟这个从头煮到尾，过程就是1:1嘛，所以你也要有时间看咯。OK。那我们节目是没有作假，真的都是我煮的。刚好这个实境可以证明一下，真的是我煮的哦。虽然说有些卖相不错，对，但真的是好吃啦。OK。然后，如果你一个人寂寞孤单、觉得冷、单身，也很适合来看我们的影片。因为我的影片这种的就很长嘛，就仿佛是有人陪伴在你身边。对，那你可以看我们的影片，一起吃饭，配我们的影片这样子吃饭，很适合哦。所以我们的频道真的很适合一家老小，不管你是单身或是有对象，都很适合看哦。对，我们是合家观赏的优质频道，真的赶快订阅我们，订阅一下，找家人一起来订阅啊！真的很好笑哦，我们频道。定起来啊，大家真的要定起来。一些讯息的声音，很多讯息。我最近就是有在学习一些就是虚拟币的部分。现在虚拟币真的好特别哦，就是跟以往我们那种传统币值啊，就是都不一样。只能说遇到新知识，遇到就学到咯。对啊，蛮有趣的，未来趋势吧。OK。不过我最近的学习到的不是比特，而是以太。不知道大家知道以太币吗？要从以太币转到台币，感觉要经过好多手续啊。好，我把我的番茄酱都下去咯。我喜欢浓的番茄酱、红酱或是青酱的意大利面，不知道大家呢喜欢哪一种？很可惜，那个番茄我们刚好吃完了，还没有补货，所以今天就是用番茄酱。不过加下的很多，应该也不难吃啦。对，
好，我再把剩余的番茄酱加点水加进去。好，勤俭持家。OK， 好，那这样子酱都没有浪费。哇，这个颜色看起来感觉蛮好吃的。好，我先把它开一下大火，让它有一点锅气。那等一下再转小火焖一下，预估大概或许在10分钟就可以起锅咯。OK。大家喜不喜欢看那个锅气啵啵啵啵的感觉？我觉得很疗愈。好，拿个盘子先 stand by 一下。哇，好香哦！那个番茄酱，这样子，那个香气，感觉很好吃。哇，大家看到没？你还是要翻一下哦，避免粘锅。你还是要翻一下，水分刚刚加的是很够啦，所以不至于粘锅或是烧焦。好，那我现在要转小火。让它再焖煮一下。好，那我现在先盖锅一下。擦一下桌面，整理一下。好，我把画面稍微调个角度，因为等一下要把我们的食材把它抓到我们的盘子里喽。OK。哇，超香的呢！好，我们现在来夹料吧。先关火喽。OK。哇哦，满满的料啊，爆料啊！哦，而且很湿润呢，感觉很好吃哦。OK， 人家说摆盘也是个艺术。真的，尤其这个行业摆盘，我们影片上的时候要有个缩图，要摆漂亮一点啊。哦，面不要夹太多，留点给我老公吃。我老公非常喜欢吃淀粉。摆漂亮一点啊。这个头。给它一点菜，再来只虾吧。刚才我记得我放了几只虾，我只记得厨房剩什么我就放什么了。不过我老公不能吃太多虾，还有什么甲壳过敏啊，还什么的。就是不能吃太多带壳的虾，但剥好的虾，他说他可以吃。这听起来好像有点怪怪的，是真的假的？还是只想要别人剥给他吃啊？才这样子说。只能吃
剥过壳的虾，我应该也是这样吧。好，多一点菜菜，菜菜好吃哦。OK， 哇，满满的，好鲜啊！然后再来点酱汁好了，把酱汁淋上去。稍等等哦，先介放一下。酱汁淋上去，感觉就很美味呢。吃意大利面还是需要那个 juicy 的酱汁口感，才会感觉很好吃。不过个人口味比较都不一样了，喜好不同，所以你喜欢偏干的，对，那都可以啦，都行，都行啊。OK。然后最后大厨师都会擦一下边边，擦一下边边。大厨会擦一下边边，好，然后桌面也稍微擦一下。好，我们的意大利面好鲜完成喽！当然，很香，看起来也是很美味哟。OK， 那我们就去开吃吧。OK， 我们来试吃喽！噔噔，豆子好甜，好好吃，而且煮的够烂，好吃。吃一下意大利面最重要的面面灵魂。我们看一下意大利面的面面，这面有没有入味呢？啊，实在是太爆料了，我真的超多只虾的，夹不太起来。哇，番茄的香气，加上蒜跟洋葱的香气，真的好香啊！面不会太软，不会太硬，刚刚好哎，好吃哎，而且非常 juicy， 很湿润，是那种有水分的意大利面哦。也有一点锅气，我只能说很满意。如果去餐厅吃到这种意大利面，我会开心。真的，而且咸度也刚好，那番茄酱的香甜，不会太咸。味道刚好。好，那我们来剥虾秀，可是很烫哎，还是我先给它先晾干一下，让它冷一下，我等下再剥，因为实在太烫了。还是我一次晾2只好了，因为很烫，想吃但是要剥很烫。可是我又不想要先去头去尾，因为感觉有点危险，等下怕手被割到。这面真的是煮得很好，好吃耶！没想到搭配这种豆子很搭哎，又很软烂，很好吃，而且很甜。好吃耶！感觉叫富川岛外送意大利面吃起来口味跟这差不多。好吃，好吃哦，好棒哦！
好，我现在来剥个虾吧。哇，海鲜灵魂2，好喜欢吃海鲜哦，好喜欢吃鱼跟虾耶。煮得很熟，因为它很软烂了，随便一下它就折断了。我买一般的那种超市卖场的那种炒虾，就像是那个盐焗虾的剩下一半嘛，我那时候买1盒嘛，所以剩一半。想说虾子趁新鲜，赶快煮一煮咯。好吃啊！那因为最近实在太胖了，所以我就不露脸了。反正讲口感，大家知道就好咯。就现在开始减肥了，吃太多了。期待我的减肥日记哦，后面会有哦。只要你订阅，然后开启小铃铛，你就会收到我们的那个影片，自动就是芯片上片的通知咯。你真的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真的很有趣。你就可以看到我可爱的老公哦。OK， 虾剥好了。一口，好吃好鲜，而且那个番茄酱汁都已经融入里面了，好好吃哦，真的超好吃的。番茄酱跟虾都融合了，超好吃。超棒的。真的很好吃，好鲜哦。好，那我话不多说，我先赶快吃我的晚餐咯。那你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？欢迎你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底下留言哦。OK， 有任何想法都让我们知道一下，拜托订阅起来哦，找家人朋友一起订阅好吗？谢谢大家，那就先这样咯，拜拜。